嗨，你好，我是 Joey 自强，欢迎回到 WordPress 网站架设的教学影片来。这节影片主要和你分享 Cloudflare 的相关服务。那在影片和你开始之前，我想先和你说明一下，我开启这系列的主题主要是希望分享有关 WordPress 网站架设的相关教学。如果你也对网站架设有兴趣的话，欢迎你现在就订阅我的频道。这样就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通知喽。好，那在开始我们说明 Cloudflare 之前，我想先和你说明什么是 Cloudflare。Cloudflare 主要是在提供免费的 CDN 还有 DNS 的一个相关服务。那什么是 CDN？什么是 DNS 呢？CDN 其实就是所谓的内容传递网络。我相信有些朋友应该都有用过网飞，就是 Netflix。那你可以想象一件事情，如果网飞如果今天它的伺服器设置在美国，你想想看，你从电脑要连线到美国的话，需要花多少时间？那就是因为有这一个 CDN 的服务，所以它在各个节点上，网络的节点上都有一份 Netflix 想要呈现给你看的内容，所以你才可以快速的在这部分看见网飞所提供给你的相关服务。换言之，如果今天你的网站，不管别人是要从什么网站、什么位置来观看你网站的内容的时候，如果都可以很快速的呈现给对方，是不是一件很好的事情呢？这就是所谓的内容传递网络所希望带给你的一个好处，那也是 Cloudflare 最主要的一个服务之一喽。当然还有其他的相关服务，我们就先不在这边做说明。不过 Cloudflare 真的是你如果有架设网站的话，你在完成网域购买之后，我认为好是你首先必须要先去做好的一件事情，因为毕竟这都需要时间去做布局。当然你越早用，我认为是越早用是越好的啦。好，那当然 Cloudflare 有几种好处呢。第一个就是它是免费的 CDN 的 DNS 的服务，你通常用一个账号，就是在 Cloudflare 这边注册一个账号的话，就可以用多个网站，所以你不用太担心你每个网站都要付一次的费用。那它在 CDN 上，就是内容传递网络上面，它是没有流量限制的，大幅可以减少你的网站流量的消耗。那很多人在观看你的网站的时候，如果你有提供这项服务的话，载入的速度也会比较快，那也相对的也可以提高一些网站使用者的一些体验。那另外，因为它本身不是用 IP，它是用 Cloudflare 他们的一个技术将 IP 包覆起来，就是所谓的自定。所谓的 name server，那它就可以做一些避免的一些网站攻击，然后也可以提高网站速度。这是我认为使用 Cloudflare 最直接的三项好处啦。哦，三项好处。好，那在 Cloudflare 的好处，我们就先介绍到这边。接着我来一步步带你来看我们怎么去使用 Cloudflare 的相关服务。那在这边，我会将Cloudflare 的网址放在影片的下方。那你可以在影片的下方开启之后，应该会看到一样类似的画面，因为其实他们会定期改版。如果画面不太一样也没有关系。如果你都还没有使用的话，那你可能在这个地方注册上，你必须就先要注册一个账户。那因为本身我已经注册过，所以我点击之后就会直接进到网站里面来。它的后台的服务栏。那如果你都没有注册过的话，它会有一系列的流程。如果你发现你的界面不是中文的话，在右上方这边会有一个语系的部分，你可以换成繁体中文哦，中文台湾就可以看得见。好，那在这里我们这是我自己本身的网站，有在使用 Cloudflare 的网站。那我在针对这系列教学来说，我已经有准备好一个网址要来做这件事情。那所以，我们回到是影片我们提到的甘地 .net，好，去把我们现在要做 Cloudflare 的这个网址，
好，到这边来做新增。我们先点选新增，它就会出现一个你要使用 Cloudflare 加速以保护你的网站的网址是什么。好，这时候我先开启我的甘地的后台。好，在域名这边，因为我已经有买好，我的要使用的这个域名了。那所以，如果你还没有决定好网址的话，那我建议你去回头去看上一支的影片，就是如何透过甘地 .net 来购买一个属于你自己的网址。那我在影片中也有教你怎么去做网址的命名，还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决定方式。好，在这边我会有一个叫做 excellentteam.net，这是我这次针对这次网上教学准备的网址。那我先将这个网址我从这边好了来复制起来。好，回到 Cloudflare 这边，我把网址贴上，在这里，好，选择新增网站。好，新增进来之后，它会有个选取方案啦。那原则上，因为它是免费的服务，我们这边就原则上使用这个免费的这个部分。好，我们就选择开始使用就可以了，在这边开始使用就可以了。它就会开始针对现有的这个域名网址开始去做检查。那检查完毕，它就开始做相关的设定了，然后把这些设定都带进来。那如果你的带进来设定可能跟我不太一样，那是非常正常的哦，非常正常的。那所以我这样完成之后呢，这边有一个叫做类型 A，类型 A 就是我们在下一节影片我们会跟主机去做使用到的。后面看到这个内容呢，会是一个 IP 位置，我们就需要将 IP 位置。主机 IP 位置填入进来，那填入进来就可以算是完成。那如果说你设定进来之后，你应该会遇到一个，他会要求你去填写所谓的域名伺服器。那我这边先找一下。好，你在这会有一个 Cloudflare 的名称伺服器，就是这两个名称伺服器。那如果你是不是像我这样直接新增的话，你是直接从网站那边直接从注册过来的，他会要求你针对这两个值你要去做变更，哪边做变更就是你要回到域名的那边设定去做自定伺服器的名称。好，我们现在就自定式给你看。那我们回到域名这地方来，刚刚在这个地方我们会有一个叫做名称伺服器，我们先点击，这是属于连线同外部的。这边已经有设定好了。那如果说你的名称不是在这边的话，你是别的名称，我们按下变更，有可能你是属于用甘地自己内部，我们就点选外部，这会有个伺服器名称一跟伺服器名称二，你在这地方把这个一跟二各自填复制上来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现在把它复制上来一次，贴上。好，现在这个贴上，按下储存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，完成了外部伺服器的名称的设定。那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在左方这边会有 DNS 的地方，会在下一节影片，我们透过网站建置完毕之后呢，我们需要从这上方去修改 IP 位置。好，修改 IP 位置。那修改完 IP 位置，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域名的名称去连线到你的主机的内容，就会变成，就会看见我们在前面影片所提到的，我输入网站的名称之后，我要看得见是网站里面的相关的一些内容。好，当然在这边，我们会有一些 Cloudflare 他们的一些优化的一些设定。那这些优化设定，原则上我会把它做成文字的版本。你可以透过文字的版本，在你把主机设定完毕之后呢，再来到这个设定的内容去来做一个优化的设定。好，Cloudflare 的设定就是这么的单纯和简单哦。那如果你看到这边还没有完成，Cloudflare 的注册跟
域名的设定的话，那在这影片之后就尽快去完成你相关的设定吧。我是 Joey，那我们在之后的影片见，拜拜。